只要在办公室、客厅或者卧室养一盆花啊，我看您推荐的还是观叶类的植物。我手里面拿的呢是一个仙踪龟背竹，说一下它的一个养护啊。像这种龟背竹系列也好，绿萝也好，包括大家养的一些个竹鱼、海鱼啊，都是比较在适合在室内的。它对于光照的要求不高，就像现在这种阴阴凉凉的一个散光，明亮一些就够了。室内的通风呢，如果说不好的情况下，浇水一定一定的注意，一定要干了再浇，不干不浇，尽量的把控它的浇水。没事稍微缺着点没事，可以时常的喷一喷水来增加一下湿度，好吧？但是要喷雾啊，不要总是凝结很多的水珠。如果说大家通风很好，家里面很干燥的话呢，浇水啊也要及时的给上啊，一定也是把持这个浇水的这个事儿，慢慢琢磨哈。植物在略干一点的时候爱长根，只有说是植物的水量比较充沛的时候才会长苗，好吧，宝贝儿。如果说你干透了，它苗子就不长，整个的就开始萎缩。如果说你浇的水太多呢，盆里面就会积水，就会烂根。任何时候养任何植物都是浇水要把持一个干湿循环，干了就浇，不干不浇，干透浇透，不要具体论多少天，看植物的情况，好吧？那么用土这一块呢，大家也可以看到，这个呢原本是用到的椰糠，掺了一些个缓释肥进去。大家也可以用椰糠、松针、泥炭、草炭都可以，用一些松软透气的土壤。选择花盆的时候也同时给它排水透气，不要用那种大瓷盆老是沤着它，好吧？尽量的选择那种排水透气的。这个呢就适合在室内，不喜欢那种很低的一个温度，一般5度以下的话就开始面临生死的挑战了，大家加强一下自己的通风。用肥料这一块就比较粗糙了，就可以用通用型的肥料就行了，它们呢自己的叶片比较广，光合作用比较充分，所以说呢大家只需要用一些通用型的肥料，有氮、有磷、有钾，微量元素同时给上。如果说是有条件的话，用一些发酵的粪肥啊，但是不要生一些个病菌和虫卵的那种，要买优质的。个人建议呢，还是选择一些个奥绿，选择一些个你比方说泥炭土之类的来搭配种，更加的适合。好了，一篇关于仙踪龟背的一个分享，而且这个东西长起来还比较哇塞的，可以当吊篮，也可以绑个绿萝柱往上爬，非常不错的一个植物。学得不错，点个赞，我是老花一，眼花最正义，来了，嗨。